柠檬鸡爪怎么做才好吃呢？其实自己在家做真的很简单，我每周都会做3次这个酸辣柠檬鸡爪。首先6块1斤的鸡爪去掉指甲，然后冷水下锅，放葱姜、料酒，煮15分钟后捞出来泡一下冷水，这样吃起来会更加的 Q 弹。然后放蒜末、小米辣、洋葱丝、黄瓜丝、5片柠檬、香菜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包泰式风味汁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用放了。抓匀腌制1小时即可开吃，酸辣脆爽，比外面买的好吃多了。